好，今天呢是周休二日哦，很多人想去外面踏踏青、散散心。刚好阿里山年度盛事樱花季就碰上了周休二日，现场是挤满了人潮车潮。到底有多少人？樱花美不美？赶快请记者黄顺阳来告诉我们。是主播各位观众，我们现在就是在阿里山樱花季的活动现场。今年是樱花季开跑后第一个周休连假，很多民众一大早就上山卡位要赏花，人潮相当的多。虽然现在时间才早上9点出头，但是现场大概已经涌入了上千人，还有游客凌晨3点就从山下出发，就是要来一睹美丽的樱花。这次阿里山樱花季的活动为期1个月，除了可以赏花，很多人特地就是要来搭小火车，两条路线从早上9点开始，每半个小时就会有一班。而最特别的是，已经有100年历史的蒸汽火车会在花季期间每个礼拜四早上各开出一班，想要体验的民众也可以提早规划。目前交通状况，从山下来到阿里山赏花的话，大约要2.5到3个小时的车程，建议民众还是可以多多搭乘接驳车。以上现场为你掌握的最新情况，记得还给黄磊主播。好，我们看到现场樱花真的非常漂亮，人潮也真的很多。如果有时间，不妨到外面走去看看樱花，散散心。